他说要吃你两个打点，其实一个吃两个打点，然后看这个比较只有像独眼孔是，雀怪看可以吃多少而已。比较像是要去挡脸战的，可是脸煞我觉得挡不太住，我自己觉得脸煞挡不太住，不好说，不好说。不好说，不好说。对，我们也是哈哈了一场游戏，然后哦，对，我们也是他们就哈哈了我们的一场游戏。脸煞先，哎，不是，哎，中速煞吗？我选会选中速上来打李诺术李诺法吗？说不定是劝退煞啊，手握2张治疗波，等你喷，快来喷我！嗜血劝退煞，劝退煞应该也没有那个啦，劝退煞没有，劝退煞也不一定。我们就看换嘛，对不对？刚刚也是发法员整理的，好，翠玉煞，谁？从翠玉中枢。有闪电剑的、哦，嗯，这两个东西会同时出现吗？你知那道个顶多配那个配一张嘛，翠玉中枢闪电剑一张嘛。闪电剑，不摆。如果是中速的话，其实，中速的话其实可以摆两张，但是翠玉中速的话，我通常看到版本是没有摆。没有摆。没有白，哦。一费先拿吧。为什么？该不会？好，那这边我没有选择开书，是因为我新来同区了。就我觉得同区开书还是很厉害的一个 combo 这样，所以我不想要轻易的就把书给开掉。他觉得这个时候拿不好，这个时候的 RNG 丢不到好东西。就不知道哎，这我个知道他要三回拿2张，四回拿。当初讲的好心虚哦。然后这边我在思考一件事，是要不要硬币跳同区，但是问题在于说呢，我并不知道对面是个什么样的煞门，所以呢，就是我觉得硬币还是应该留着，就万一对面是个这个。就是比较打中后期的煞门嘛，那这样的话，我这硬币可能太早交掉会容易陷入劣势这样。那当然，如果我知道对面是脸煞的话，这边硬币同区就完全有可能这样。让我想一想，其实我不太懂，我也不懂，我真的不太懂，我也对不不懂，起。我是不太会打炉石啊，没有，本来就不太会打炉石，看了这个版本之后更不会打炉石。哎呦，然后这边的话，我觉得那个就是，如果我开书之后。就我觉得，压末日的话是比火冲点一下好。就下回试探，我有很有可能会打血法硬币、火山药水嘛。但是如果我选择硬币点对面的三四的话，很容易被对面发现这件事。所以为了要隐蔽这件事的话，我就压个末日意思意思。那对面要解末日的话，就没有空来撞我的一嘛。那没有撞我一的话，一自然可以蹭到他的三四。然后就可以下回合全清他的场，当然就是我打末日有一个缺点，就是对面不会开狼魂了。我其实有想这个事情，就是说如果我要引诱对面开狼魂，我就不能压末日，我要故意去点他的那个三二一下，然后他三二不会撞我一，因为他会怕被我火冲直接点掉，可能会用三日撞，然后开个狼魂。但问题在于说。对面是不是有带狼魂？是现在是不知道的，就现在还不知道对面上来的形态。所以这边保守的打法还是就压个末日这样子，就是确保下回一定能做个火山药水全清场这样。一加二，到目前来讲，对他还是有可能会猜对面是点煞。
该怎么做呢？你要用法术吗？我也要。哎，厉害，不挡脸。再点一下那个三十。下一盒邪法硬币火山药水，一把烤光你的。他演得太假了，这个对手一定不会，这个对手一定不会上当啊！该怎么？我也没有没有没有，喂，想一下，那要怎么样演？点一下右边那个三三，这个其实然后对面会拿那个三四中这个一，然后翻个治疗图腾，直接被打脸。其实这有点，这你会怎么做？我不知道，不错，下班了。我可能会上末日吧，翻个图腾吧。哎，然后选择电掉吗？那也是翻个图腾啊。嗯，法伤不是比较好？没错，不翻了。我们下个法超图腾，抽一张，两个大挂脸，抽一张 ，OK， 霸气，闪电风暴。太超了吧！多闪多解一只一，然后下一回这样超载二刚刚好可以下法超图腾，不错。我已经全部都在讲废话，我已经不知道在这我不是吗？为什么？因为那个可以打脸，这不行，这样吗？应该是这样吧。我才不信你有什么可以劫场法法术劫场，我不信，不信，我不信，不可能，不可能。其实这边我觉得对面打闪电风暴是很有道理的，因为首先这样他可以保那个他的图腾魔像的血量，这个不会在任何 AOE 的射程范围。再来就是呢，因为确实闪电剑可以打脸，那个不能打脸。然后还有一个考虑，就是他这样下回会剩三费，三费刚好可以法超图腾，然后也有赚图腾闪电剑的这种弹性在。如果他刚那回合的选择是先打闪电剑，那下回合就是剩四费，剩四费的话，他就闪电风暴是张废卡，很可能打不出来。然后如果是上图腾，就是法超图腾的话，那又是浪费一费。对，所以就是上回合我觉得他选择交闪电风暴，基本上是一个在牌理上是一个没问题的。只是他会有一个缺陷在于说，他这样会被我知道他是中速中后期的萨满，因为打脸萨不会带闪电风暴一般嘛，所以他这样有点暴露自己形态的话，可能会影响我的操作，然后这可能就会影响整个对决的走势这样。所以就他那边这样做的话，就是有一个小缺点，就是他会暴露自己的牌，因为我不知道，我们这个比赛是互相不知道对方带什么的。那当然我打过一场之后他们就知道，因为上一场打到疲劳嘛，但是我不知道他的萨满是什么形态的，所以他这样暴露的话有可能会在战略上有瑕疵，但是在战术上的话这边打闪电风暴我觉得这个操作完全合理。哎呦厉害哦，哎呦哎呦哈斯汀狗耶嘿嘿，恐惧怪啊，恐惧怪三五耶，双区会打会打会打，该怎么做呢？扭曲硬币点那个三四，我就去外面倒水。扭曲硬币点那个三，点那个三四，我要骗你，不可能，应该是这个，还是再捏再久，其实就。要看你读了对手多少牌，因为现在什么都看不出来啊！闪电风暴一定不会是不是快的那一边啊？对，没有人快的，快的两张大漩涡，你有时候都觉得我的大漩涡就像啰嗦一样。所以你一定要往中速，你以这个对决一定就是往中速那边想的、啊。嗯，放一个闪电剑吧。翻一个，来一个，来看一下这边翻出来，什么都不重要，反正都是贴纸去换。好，那这样子火山药水就好了。哇，意识，没事，当我没做。
这里你会怎么换？我还是会拿三只去换啊。嗯，正常来讲嘛，对不对？对。但是我不知道正常来讲适不适用，是不是正常的？就是这游戏到底还正不正常？我已经觉得是这个不知之云哦，已经把对手都在东当那种控制阵在打了，就是我就是跟你耗，嗯，对，我们家挑战就是凌晨四点的时候，中华电信重新分发 IP 会断一次网，我们就拼这个。现在几点？四点多，还需要一点时间。OK， 然后四小时，真的。没有凌晨四点，六小时，现在十点。哦，对，六小时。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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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每一手都弄满，这样弄好弄满，真的。然后打到排杆，疲劳死，真的。然后就重赛。哦，两痛苦。哦，酷哎、欸。为什么我不知道、欸？他做了好多手，都是我不会想做的。这边就是我觉得这手是我打得非常正确，因为我用苦痛过牌可以迷惑对手，就是让对手觉得啊我牌很烂啊，就是没有 AOE 啊，没有里诺啊，什么都没有，就是要找牌这样子，所以可以产生一些迷惑对面的效果，这样引诱对面铺场。然后另外就是，不过这里确实是有点危险。就我这边打苦痛的话，如果对面刚好来个大漩涡，他可以爆我一张牌这样。那爆一张牌的话，如果爆到一些很关键的牌，比如说什么安东尼的话，我这场会很难打这样子。但是我想的是，对面应该不会愿意这么浪费资源，对面应该会就用三张来撞我，然后三张撞我之后呢，就落入我的 AOE 射程范围了，所以我下回哎还是可以这个 AOE。清场这样子，对啊，所以就是这边就是我觉得我这样子点苦痛是一个这回合应该是最好的选择。如果直接 AOE 清场的话，就有点太浪费了，而且我六吞也不知道要干嘛，六吞再来点苦痛嘛，就是因为现在的手牌其实并没有太多的生物，基本上都有法术嘛，所以就是说清完场之后我也不好这样子，我也没什么事干。所以还是晚一点在一起清场，对，然后反正我那个就是多抽几张牌嘛，就是说对面应该这个节奏就按照他前面几回这种打的这种不是很激进，然后又是带点中速带 AOE 的，我觉得应该十八血还是蛮安全的，就说他全撞我脸，然后他撞苦痛吸收伤害就剩二十一血嘛，那就很安全了，对，想要偷啊。能偷多少偷多少，能怎么偷怎么偷。这个，嗯，我这样子，非上帝视角看我是萨满，我会这么打。非上帝视角看，我会觉得对面没有解牌。对，嗯，我会觉得对面的牌很烂，嗯，所以我这边。我可能叫上来弄吧。对，嗯，然后看什么嗜血赶快来，趁他们还没有冰箱之前把他打爆。嗯哼，就算他真的找到 AOE， 先逼他少一波，然后等一下开始从翠玉开始打，或许会比较好一点。如果这个拿锦鱼人去补那个图腾的话，我真的觉得怪怪的，我就觉得有问题了。欸，看过红龙了，你怎么可能把冰箱自己叫掉？你这一场难道上满也有办法拿冰箱吗？我不知道，上满代表怎么样拿到冰箱？先找一个三费，进化出变幻魔影。哦，是不是？可以，真的。你看，我就是负责抢这种冷超冷门组合技。但是你知道吗？他冰箱在手上，你偷不到了。抽到黑魔会心态，OK， 黑魔会 OK， 拿到冰箱可以，是不是？看我最，你一定我这个我一定要宣传一下我最新的影片，而且它应该本期应该就会上 Rage Oak， 我吸掉了人家一只超大的那个虚无恐兽，太爽了。好，这里六回怎么做？六回，
很难吗？不会啊。教大家一下，分享一下。2+3+2啊。很明显吗？他就是要冰箱，就是要冰箱。那我觉得这首是一个，非常诡诈的操作啦，就是有可能是不对的，有可能应该火冲点一下蓝龙是正手，就是比较稳妥的打法这样。那我这边这样打挂冰箱是有一些考量，一个考量是这个，我就是后面有可能很忙碌，没空挂冰箱这样，所以冰箱先挂起来啊，反正李诺在手，被迫兵再拿起来就好了。然后再来就是呢，这边我选择不点苍蓝龙，就是意味着要吃伤害，这样的话可以让我的血量降得比较低。然后血量降得比较低之后呢，就会让对面产生一种心态，好像快要把我强死了。那快要把我强死的话呢，对面就可能会激进的铺场，然后可能会用法术来破我的冰箱这样。然后这样子，我再雷肉奶起来，我就赚到了卡叉这样子。所以这是一个战术性的打法，就是说，那但如果对面不上钩，对面很稳健的，就是放一点点怪，放一两个怪来，然后蹭蹭我的血，然后慢慢拖着打这样，然后后面等到翠玉长到7+7+8，我就打不过了这样。那这样的话，我就不好打这样子。那不过反正今天的这个泰国对手都还比较毛躁这样子，所以就是我这个这种卖血的打法，就是引诱对方，就好像有了一点产生一点奇效这样。他觉得场面上捡起来够不重要吧？我觉得他觉得他说我要打一个三伤暴风雪，而且他这样看起来，其实他已经塞好他最后要怎么赢的，他要把所有的催都解掉。哦，有啊，是可以这样打啊，对啊，但很难呢、欸。啊，我看起来他就这样做啊。那，可是他卡宅还没来啊。啊，因为你算 LE 的数量，你需要卡宅那个 LE 啊。手上还有暴风雪啊。那你才、啊、那才三伤。没有啊，可是有没有？我们说不定慢慢来。OK， 慢慢来。Okay. 他把所有的脆弱解掉， okay. 然后最后让他疲劳死。OK， 我们要砍光这片原野。对对对对，不是原野，我们要砍光这片树林。亚马逊他已经没有德鲁伊了。我们不怕解不完。哇塞，他又一来了！亚马逊雨林以每秒几个，应该是没有每秒了，每天几个足球场的速度在消失。对，我们今天就是要砍光所有的翠玉。对你已经没有大自然的保护者了，你的德鲁已经暗掉了，你死定了，你死定了，你没有永动机了，真的。对，金融全部崩掉了。难，这里怎么做？怎么做是不是？嗯、是我的话，该给扭曲。对啊，扭曲寒冰剑，火球吧？火球在哪？小火球。哦，小火球。我说我累了，是不是？我已经看不到火球了。还是不交 ？Oh my god！ 好，那这边其实我是有考虑到对面有可能有大漩涡的，但是我觉得他大漩涡现在打出来的话，我是可以接受，因为我下回合非常高的概率要打 AOE， 然后大漩涡这种杂毛其实很麻烦，就是说如果在后期的话。就 LE 用光了，然后对面在打大漩涡的话，我就很苦恼，那些小杂毛就很烦。对，所以就是我觉得说我出个小卵，要是对面打大漩涡，那也不错，下回正好 LE 就一并扫光这样。你的炉石战境没有那么简单了。请珍惜这片雨林好吗？对。
大漩涡，然后法槽抽，然后那个吧。你好，我们是绿色和平，我们知道。雨林渐渐消失中吗？对。哎呦，还行，至少躲过很多。这边就那些风暴吧，我想。不要跟怪。哦，如果他真的跟那个，就再见了，游戏就再见了。那跟好了。跟啊，至少这个对局会比较快结束，我们可以先看下来。Yeah! 好了，那我觉得这边对面当然就是打错了，也可以说是中计了。这样，就我刚刚说的，故意把血量弄得比较低啊，然后引诱对面来进攻，来大量铺场这样。那当然那个什么，我觉得他这边有问题，就是他法槽跟那个五五两个不该同时上啊，他如果要上五就。不要上法槽，因为其实上物已经很难解了，就是整个场就是单解根本解不动，基本上一定要 AOE 才解得动，所以呢他其实可以不上法槽，直接上物，然后这样就足够了。嗯，当然他可能对面的想法是他觉得我手上可能没雷诺，他想要尽快打死我这样，然后他觉得法槽可以过些直伤，因为他可能是这样算的，他觉得我下回合可能是这个烈焰风暴硬币火冲点死一个五嘛然后他那个五可以踹我一脚，然后加上翠玉闪电刚好破冰，然后需要再抽一张伤害武器或者是翠玉闪电什么的他才能收头，不然有可能就会被我扛住，然后就假设我没雷弱的话啦，所以就是说对面他可能是想要赶紧上法，他觉得过一张也好，但是就是我觉得他这个这手还是太暴躁了一点，因为他不理解他大局观有问题。就其实翠玉萨打李诺法这个对局的话，翠玉萨应该是慢慢打，就是一直慢慢磨慢慢磨，这样就可以取胜，然后奶跟同虚留好，到时候被红龙喷了就同虚补12点，这样子就其实还蛮稳的，就是不要乱打，就同虚都不要拿来升翠玉了，这样子。对啊，不过对面反正就是打得比较暴躁这样子。哇，邪法硬币烈焰，死吧！死吧魔像。然后他理诺，我说不是吧？不要哦，豆豆，给点面子哦。他说我还要再烧，我要偷到不能再偷。没有吧？没有这种。没有人这样打的吧？我听到你战斗声音，没有可能，不可能这样不烧吧？五伤烧哎，超爽哎！你害怕了吗，朱爹？我害怕。魔下是哎，厉害，接得好啊！右手扬，没有其他翠玉没有涨多少，那翠玉才多少？一个闪电，不是一个闪电，一个那个而已。这回对面神抽了一个阿雅黑掌，就其实我想要说的是，不是只有我会神抽啊，对面也会神抽。就这个游戏里多少都有神抽的时候，但是整个运筹帷幄还有对大局的掌控还是更重要的。里面是山哦。自己是不是还是要先同虚啊？哦，不是，是先李诺、啊。我会先李诺，我会李诺一，然后一个小火球，然后跟那个去解掉二。嗯。所以说这边可能要先撞开来，然后看一下这张什么。哦。六狙击。还是不保兵。还是不保冰箱哦，对不对？时间快不够了。主播台，提醒您：法术扭曲者不防脸。完工了。哦，那这边就是我故意要让对面破冰箱，然后因为将他要消耗一张法术，
然后呢，我这个硬币怪就可以多拿一个硬币。就其实我觉得这个对决重点是我要安东尼刷很多个火球来赢这样。所以硬币这种东西当然是多多益善嘛，所以就是希望他送我硬币，所以我故意这样子卖个破绽，诶，你来破我冰箱，然后拿几个硬币这样，啊，这硬币其实后面每个都是一个火球啊，非常的厉害。干，要爆冰箱嘞，三血冰箱。我们可以退给到选手，我们没有，我们没有，我们没有，我们等一下可以退给到选手，他的滑鼠在碰哪里，对不对？他等一下那个翠玉闪电打完。那个三三撞完，那个翠玉闪电打完，不是金鱼就会把滑鼠移到扭曲者上面看。你该不会打错吧？刮一个、啊。哎、欸，这个要青蛙吗？青蛙，嗯，青蛙。可是你他该不会想没想到法伤图都有法伤吧？你这样讲，你这样讲，你这样讲。青蛙就没有办法一血兵，就没有办法三血兵，这样没有办法下一回闪电兵，那就变成先撞，然后青蛙，然后吹闪电。哎，水哦。然后哎，快 take 那个不知之云的视角，他是不是把滑鼠移去？他 是把滑鼠移去那个砍一下，说哎，这玩意怎么不挡这样？没有，没事。他有讶异吗？他有哎哎、欸欸，这玩意不是说可以，不是说好你那晚，我已经乱讲了，随便了。好了，我其实本人在此，我一点都没有讶异，这就在我的计算之中，就是故意要对方浪费法术来砸我的脸。那反正我在你弱就好了嘛。我已经有点痛。让我想想，李诺寒冰天机撞一个吧，然后各解。要学分了。哥看起来他很保护那个寒冰剑，他根本不会去动那个寒冰剑。好。嗯，我确实是蛮保护我的寒冰剑的，因为我有带冰枪嘛，寒冰剑跟冰枪可以配合打出一波高伤害。但是这边我觉得是我的做了一个很正确的判断，就是呢，我选择交了寒冰剑，因为这可以保住我的硬币怪啊，硬币一张就是相当于一张火球嘛，就等于是寒冰剑换火球，这样应该是划算可以接受的。然后撞掉四四，然后硬币苍蓝，神经病。嗯，你们等那个吧。我觉得红龙跟那个，他等红龙跟安东尼，还是九了。解法是对的。就这个对局，对面有奶，所以基本上不安东尼刷一波火球的话，根本是很难很难很难赢，或者就赢不了这样。所以就我已经在这边，我就是决定要强保硬币怪，而且我的那个法术扭曲者还没有被破，所以我的硬币怪应该可以再得两个硬币。就如果他生物换不了我，他没有火蛇的话，我这边应该是至少稳拿两硬币，就应该蛮爽的。他硬币应该是先不动，因为他可以那个啊，可以打出他要的超，又可以打回那个三张暴风雪，因为你苍蓝还在手上。但再来就是金牌啊，这里没有找金牌，没有开始刷金牌，这个对局很难打。我们渴望复仇。哇！哎、欸，那为什么不先翻吗？对，三四五六七八，他不先翻。剩下的选择有什么？对啊，很简单。哎，漂亮，这就可以接受。都不会死，就一定要把怪切掉。
我们不接理论。我已经将这场对决的胜负置之于度外。师傅，您下棋了吗？你一步，我一步，真的。我们不接理论。真的，可以抽啦，双抽。你再不靠这个抽，就完了。然后点一撞掉法杖。哎，可以啊，获胜方程式到手了。借个法杖吧。哇！天哪！怎么了？你用法杖赢的。你要接了？你不可以这样，你要说台湾又要赢了 ，Yes！我们终于可以真的有办法上演一穿一反穿一反打四的戏码吗？这怎么不去打控制战哦？不是他十五分钟前那个妖术为什么不交？他那个他的打法一直都很明确，底下吗？他对底下打法，我要弄死你，我要累死你，整盒外面牌全部打干。真的，我来抄牌。我等到我的红龙安东尼来，你就完蛋了。他下一场就不能这样打。好，他想再打这样打，他活不到一半哦。哎，你有曲折，那就我上吧。啪啪。玩的开洗了，没有什么好选择，洗三张，先抽抽看吧。那安东你要不要丢？或者是，没事。What？ 没，我们都不急吧，放下你的暴风雪，别干傻事。他还有雨林，你不要，你慢慢来。对啊，放下你的吧。你说我现在有把伤不行。好，那我觉得这边是也是一个涉及大局观的判断。我觉得这边打暴风雪是完全正确的，因为我安东尼在手啊，就是说我现在这个局势的话，就是我觉得我可以快速把对方打死。那对方的雨林如果扑出来哦，其实已经很吃力了，那时候暴风雪很可能解决不了问题，因为他刚刚魔像的话已经涨到44了，之后就是556677788。暴风雪只能冻住而已，根本解决不了问题。我已经除了卡拉库斯，我根本也没有办法 AOE， 所以就是现在这种局势的话，一定是要加速，就是要赶紧把对方打死。那这边可以把对方长面全清，踹他两脚，而且蓝龙跟铜区都是有威胁的生物，这样的话应该是非常好的。我现在就要丢。我现在加一法伤哎，你看不起超蓝龙是不是？我爽，我要硬币抽。你们应该不会啊，已经人都不知道在干嘛了，我们的有点怪怪的啊。想想这场到底出了什么事情？有啊，他把那个弟弟摸下去，我就知道完了。那个时候就是不能再扑弟弟。那个时候几费啊？九费，硬币没出嘛，所以有可能九费。那个时候九费再怎么样都……场上有法杖没有？哦，那只有烈焰那一套可以赢。其实他那样扑也不算错啦，因为只有烈焰可以全部解掉，只有法伤烈焰可以全部解掉。而你两个都要在手上，而且你又是一套理诺，然后他真的都在手上。但有一个地方不做的不好的是，你看不知之源的打法，尤其点的那几回合。如果我今天有一个在图的魔像那几回合有一个可以打的怪物，应该就下了。哦，哇，那那个法槽再不抽没机会抽，好啦。该决斗了吧？刚不完，真的超爽，捏了15分钟，为了斩一只怪，啪嚓！
还可以双喷。听说双喷是一个很难的技巧。还好，不难。我不会，我没有玩车车，不方便讲。好，我刚才以为他要硬币硬币把冰起来，吓死我了。不是，先都撞，二二撞十二，五六撞二二。妖术，同虚。哎、欸，不是法超。嗯，再不说那就没电没料。热血开抽。尊重你，尊重你，冰霜星星，收工领钱，吃宵夜回家，没有的相声段子。我比较想要，让我想想啊，我比较想要安东尼硬币火球，硬币火球，你都直接先砸一颗、哦，嗯，因为我回他啊。啊！哦，这样也可以啦，不要不要，也可以啦，随便刷，当自己家。好，当自己家。随便玩啊，想怎么玩就怎么玩，怎么玩都是八千好玩。也对面已经少一张比武图解啊，所以要再补一轮才是事啊。好，那这边为什么要解法槽？是因为以前我打过一些萨满是会带双治疗波的，然后对面其实蛮卡手的。就对面的牌不太顺，所以我就觉得万一啦，对面有个治疗波的话，有可能是暂时打不死，这样的话法槽一直过牌就很鸡这样的。而且他法槽有两攻，他如果等一下比如说同虚然后提武器，然后就用法槽跟这个武士把我安东尼一解，然后呢再打个治疗波啊，那就被他翻盘了。所以这里呢，安全起见，我把他法槽解掉。这样的话呢，他要解我的安东尼就只有妖术嘛，因为他的不然就是要卖脸嘛，卖脸就是等于会受伤嘛，就相当于那个禁咒之火打了五点伤害。然后再来就是他那个治疗波的话，就是对，反正就是说他这样叫治疗波妖术都要有他才能活啊。就是说，我觉得我。把那个法槽解掉，这样是很明智的做法。这样，居居，我们想说，要不要可以砸三颗火球？居居，耶，居居，卡崩，四比五啦！太神啦！太神啦！事实上，你看他这个手牌，你会发现。要是刚刚没解法槽，然后他如果有一口奶的话，他同虚爪子奶，然后法槽跟那个武士把我安东尼一解，这样的话其实就有可能真的就杀不死了这样子，或者就先被他反杀了，所以真的是那个法槽要解啊。枪枪枪打得会，打得厉害，打得厉害，打得厉害，战根术。啊！难怪暂先，难怪大家都不喜欢玻璃白石。哦，我是觉得还好，但是我觉得他已经超乎我的打法，他的打法已经比我打的打法，就是他的意境比你高，武学造诣比你高。对他，就是我们可能还是凡人，我们打得很一般，他已经到神仙的等级，你知道吗？他那个造诣是。你这样打是错的我那里就是要抽一口拿牛去续风，就是不能看书，到底为什么一辈不看书我也不懂，你要二倍看一辈，那个时候我真的不懂，我们就是他那个时候同虚在手啊，所以我只能解释说他可能想要同虚看，总之对面铺好场之后呢，我就是会有 AOE， 真的他那个烈焰还是上一手进的、欸、哦，其实当然不是当回啊，是上一手进，对，但是然后当对面补好血之后，我就是有红龙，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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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
就是这你懂这一般凡人跟神仙的差别吗？这就是也不是说他神抽哦，是说他都可以塞得很好，他都有冰箱，然后有李诺，然后不怕死，然后接下来就是有红龙，没有他然后安东尼，他后台都没有冰箱，他都是给你破啊。他在可以防冰箱的时候，通通都不防。比方说我们这里，哎，今天这样的组合的方式，可以把冰箱解掉，可以保证我自己冰箱不会被开。去你的！对不对？有几个那个砸了，不是？哎，冰箱稳了、啊，对不对？然后还有那个、啊、法师内战，你这样等一下会被开冰，去你的！Go self 这样，厉害！我觉得最后面他打的真的是精彩，真的精彩，厉害！没关系，还没有最后面，你知道不要讲那么快。这个大约是我上过 TVK 这么多次以来，我看到最棒的一次，最棒的一次就是我怎么讲怎么错，完全猜不到他要做什么。对，就是我真是赛评吗？就是我打了这么多场比赛，然后他的做法跟我们都不一样，然后他赢了。对，人家我蛮欣赏他的啦。对，我然后第一次看到这个人，我觉得他 OK， 我觉得他有另外一种潜力，他有一种虽然我不知道他职业跳好没有，不过他有另外一种二哥的感觉。二哥的感觉什么感觉？就是二哥的世界你真懂哦，也是也是。可是对，可是二哥有时候跟我讲东西我还听得懂。他没有跟你讲嘛，对不对？我们现在以后就开放口音了。就赛后五分钟 delay 跑，我们就开放口音。请问你刚刚那个时候为什么你要这样再这样再这样再这样？差不多，差不多的感觉。你那个时候有一回有九费，你那个对面空台，然后他那个你可以先那个时候好像冰箱还没有，对面法师冰箱还没有下，你对面三十，你为什么不先？你有想你一定要等？你原本预计是一定要等李诺来才喷红龙，还是你不是？为什么那一回合你愿意下同虚跟软泥，而不是先喷红龙呢？什么？因为这样做吗？对面两张都如果两张都没有，他就死了、欸。你不懂这样，下一句你不懂，我也不懂。好，那个我是可以稍微解释一下，因为我自己的尼诺法那一战，我自己的斩杀大概有20连左右，所以我当然就觉得不用急着喷红龙，我可以把对方打到20连。对方如果李诺，我再喷红龙啊；对方如果不李诺，就被我打死了，就这样偷袭对手。对，反正这个时候下一回合第一场我还能了解，还能觉得说 OK 啦。第二场我觉得有些地方我真的不太能了解，说他到底是怎么了。没有，很期待今天会不会站到赛末点呢？哦，我也蛮对啊，我也蛮希望的，对啊，我们希望他多看几场，对啊、真的。还有这首居然是先丢金咒之火，大法师禁咒火。真的是，其实我还想想啊，给他冲炸也没屁用啊，不是你那个法槽不解没差，他回合结束才看得到啊。对啊，所以那个就随便做就好。我原本想说把两个硬币留起来啊，但后来想想看，这样少一张法术，这样也不行。我原本最无聊的做法，你知道是什么吗？就是我这里大法师，冰装星星，然后我禁咒随便点一个东西，这样我有三颗火球。对啊，我下一回有火球硬币第三颗火球，这样就好了。你这样我也能接受。我一回打十八滴，你试试看。我也能接受啊，但是我就是不能接受刚刚那个打法。可他手里有同虚，如果他同虚双补会赢吗？那个时候剩不会赢，来不及。九滴六二十二，21滴，我砸三颗，他同虚双补就没有摇数，应该费用不够。他上回有超载吗？好像没有。他手上有同虚吗？他手上有同虚，最后萨满手上有同虚啊，所以你要算到双补内的。有啊，有可能啊。最惨情况下会被妖术同虚双补这样。
交变二。好了，其实主要就是还有治疗波这种东西啦，因为不知道这个比赛都没有互相公布卡组，所以就是治疗波还是要防备一下。然后那边法槽一定要解，除了是要防过牌，还有一个是避免安东尼被他轻易的解掉掉。因为如果不解法槽的话，他随便过墙，他就能够换过安东尼。解了法槽的话，他要解安东尼的话，难度就大增。所以就是可以保住安东尼，站住，然后对方要同时要奶要解安东尼，然后就是我才那个还要铺场，我才来不及把他打死。所以就我觉得把法槽解了是真的就很稳这样。那如果不解法槽的话，要是对面轻松的解了安东尼奶了一口，然后有可能我就会赶不上他的速度，就先被他率先打死。像刚他如果是同虚轻玉爪，然后奶一口治疗波，对不对？就很危险，就局势就没有那么有把握了。而且他可能下一回合嗜血一开，哇，那我就挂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法槽这个又两攻，这个不可不解。